耶！哇，这里真的是不会有人知道。哇！这个怕会滑，等一下。走左边看看可不可以？杆子。好，踩下面了。OK， 到了，到了。呼呼！哦，舒服。呼！耶！哦，哇，赞啊！赞！来，开始，从这里装一装啊。嗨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陈小吉，今天来到了东部溪流，来钓汤里呀，可是这里不知道有没有第一次往上走，探点。对，那这边还不错，夜景太棒了，太棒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开始 go。你说这里啊？对，这里丢丢看是不是？好。哎呦！有看到吗？好的开始，耶！走。哇，渡河。哦呼！他跑进去，你看他跑到洞里面了，一直在磨小只卷仔。你要往洞里面。哦，卷仔。哦，看到这种水面就是舒服，这个泡下去哦，等下泡水花一定很爽。呜呼！哈哈。又中了。哦，这边的风景真是太美了，看到这些水啊，让它送你啊。
中，上。大的，脱钩，还在。哦，捞鱼手，不要动，蛮有力的哦。是啊。然后我一直往下走，对不对？对。Open eye, feel the waves cut through me, hypnotized by the sounds I'm breathing in. Hold tight, chemicals collide. 好，这里没有鱼，我们就继续往上走。我们从下游一路走上来，其实走没几步就一个潭。你看，鱼就在前面，根本就不怕了。小鱼。哎，破了，谢 ，fuck， 再这，开钩，我看那里一定都大只的。你看，开钩。Oh no! 小只的，没关系，不行我就放线。哎，你小心！你要。好呀。它躲啊！你看它，我冲去石缝哎。好，这边就比较不会。哇耶！有捞法耶！哎，分享一下这边优美的景色。耶，舒服。好，那我们就继续往前。那看到深潭哦，
给丢就对了，中的几率非常大，有时候还会落水。哇！多水咬。还好，我捞就可以了，这个还好。有啊，这有40。等到嘞，哇，在这有40啊，小只。好，我可以跟他合照吗？还没累呢。现在是，应该是怎么看？用转开的，这里中间。好大、啊！哎，怎么脚都没了？这是毛蟹，你看这个有前面有毛，是毛蟹啊！哎，毛蟹，这还是那个什么肉毛蟹啦！哇，哇，好大！你看，耶！这人家原住民的啦。啊，这你看虾子，人家对哦，很多细虾，对啊，它放在鱼肚，哎呀，好，给它放回去，也啊，借拍一下，借拍一下，可以，再给你放回去。看后放回。哎，好啦，今天就钓到这边啦，水泡完了，他今天钓的也不错，还不错，大小只都有。好，那今天就钓到这边了。那喜欢的影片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出去哦。那我们下次见，拜。耶！哦，还没有踩到底，差这么多。哦，爽，爽！等一下，好爽！你要不要跳？雀巢柠檬吗？哎，柠檬茶。换你泡了。我不要了。